道吗？原来我们童年看的动画片竟然还藏着这样的神曲。第一首《你从未离去》。我不太迷茫，思念是唯一的行囊，满天的星光，有一颗是你的愿望。第二首《左手右手》。当困难来临的时候，请你举起你的左手，左手代表着方向，它不会向你的低头。尽管以上两首神曲已经十分催泪，但要说最能唤起回忆的，还得接下来这首《路 Be Free》。每一声心跳，每呼吸一秒，去找寻自己的骄傲，看得到花开的美好，萤火在燃烧，往前飞，穿过云霄，看满天星光在闪耀，多渺小也要去奔跑。 To be free and unafraid。 最后我想问一句，你们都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知道他们的呢？